大家好，我是 Wayne。今天的事件由小伙伴诺亚提供，十分感谢。정산쪽으로그리고뭐지병원비는정산했고요저런도움이절실하신분들이있잖아요아버지가돌아가실때도남은도왔으면서这位长相普通的男人叫做刘正浩，既不是艺人，也没有上过电视，学识、外貌、家世无一特别的他，在油管频道上却拥有106万的忠实观众。所有人提到他，几乎都称赞他就是天使，真的非常善良。被称为做好事、慈善标志性人物的他，究竟是做了些什么，才会获得大家如此高的一个认可度呢？我们先来看一看几个片段。돈뺏고학교폭력을하면은이뚝배기브레이커가찾아가서진짜뚝배기를깨버릴수도있으니까백혈병을앓고있는하나이에게찾아갈겁니다건강해져서이제공부같은것도열심히하고在油管频道上，他会以愉快痛快的风格，要么一掷千金，豪气地帮助困难群体，要么挺身而出，替社会弱者出头，惩恶扬善，还会定期在养老院、孤儿院进行慈善活动。声称把人生都奉献在了助人慈善上的他，究竟是什么契机让他走上了这条道路呢？刘正浩最开始呢是在一个社交网站搞笑大学上，以歌手安特斯的名字活跃着。他经常发帖到孤儿保育院做慈善活动，他会给孩子们带零食，也会为了需要输血的孩子们募集献血证。而正是这样一个善良的人，于2014年4月30号留下了遗书一般的帖子。在这个帖子当中，他说自己得了腹膜癌，在肚子里面呢有一个拳头大小的肿瘤，父亲也是因为相同的病而去世的，并且附上了自己的诊断书。他称这个病啊不止难治，家庭条件呢也负担不起医疗费。他本人在过去做慈善的人生里得到了很多的满足，因此决定放弃治疗，等待死亡。平时那么热心于帮助他人的好人，现在却遇到了困难。该网站的热心网友们都很为他感到惋惜，并且自发地开始为他募捐医疗费，很快就筹集到了一笔不小的金额。靠着网友们的爱心，他成功地结束了手术，并且表示非常感谢网友们的爱心，让他得以延续生命，以后呢也会将慈善公益活动继续下去。在手术结束的5月开始，刘正浩和母亲一起开办了一个网店，贩卖他们的手工肥皂。搞笑大学网站的网友们又一次伸出了援手，不停地有晒出购买手工肥皂认证照的帖子。这些帖子几乎都拥有极高的点赞和评论数，渐渐的呢，就成为了一种慈善流行。ID 名为歌手安特斯的刘正浩也变得越来越有名了。之后，刘正浩用自己的本名扩大到了 Facebook 上面活动，同样是上传了许多的做慈善时候的记录照片，渐渐的引起了大众的注意。2015年，他正式的开始运营他的 YouTube 频道，视频的内容也越来越丰富了，比如惩戒校园暴力加害者、抓二手诈骗犯、为不幸的家庭募捐、给白血病儿童送治疗费等等。同时他表示，为了不玷污和订阅者的回忆，他绝对不会在自己的油管频道上面进行广告等收益性的活动，因此订阅者们甚至会在评论区里面留言，请求他一定要加上广告，留下可以汇款的账号吧等等。在刘正浩油管频道的账号当中，不借助警方力量直接上门实现正义的私人制裁视频引起了很大的反响，虽然编辑和字幕都略显简陋，但是刘正浩所代表的是一种热血正义、无私助人的天使形象，获得了许多人的欢迎和追捧。很快，他的视频点击率一路走高，关注数呢也达到了100万，成为了小有名气的慈善博主，在网络上对他只有正面的评价。借着这些关注，刘正浩以妻子的名字注册了化妆品公司，开始贩卖主打自然成分的功能性化妆品，
他声称这是自己的母亲为了皮肤不好的儿子而苦心研究出来的配方，所有的材料都是自己亲自去农场工厂考察调研来的。虽然呢也有部分粉丝对化妆品事业表示担忧，但是大部分的订阅者们还是对刘正浩的人品深信不疑，化妆品的销量也是一路飘高。美满的家庭充满了使命感的慈善活动，一群追随自己的订阅者成功的化妆品事业，刘正浩的生活看起来是如此的理想化和美好。但是2021年2月22日他在 YouTube 频道上发出的帖子彻底打破了这美好的假面。事情呢还要从一个月前2021年1月份说起，刘正浩和妻子一起开直播宣传自家的化妆品品牌 Arto Forest Care，并且称所有参与本次直播的用户相当于是中了彩票，可以得到 Arto 品牌的 CEO 级会员待遇。据刘正浩所称，所谓的 CEO 会员等级呢是比 VIP 会员还要高的，可以一辈子享受产品的成本价购入优惠。但是订阅者们当中呢却出现了两极分化的评论，一方面觉得 CEO 会员这个称号颇为有趣，也的确是可以享受到一定的优惠，另外一方面认为品牌一开始没有明确的说明，现在不停的添加会员等级是变相的欺骗用户们重复的进行金钱消费。同时还有许多根本没有注册过化妆品会员的油管用户收到了该品牌的营销短信。我是油管频道博主刘正浩，请搜索 Arto Forest Care 买一支精华吧，购买时升级会员等级。人们质疑刘正浩究竟是从哪里盗取来了这些个人信息，留下了许多抗议评论，在他新上传的其他主题视频下面也充斥着要求他对此进行解释的评论。2021年2月22日凌晨3点，刘正浩在自己的油管频道刘正浩 TV 发布了一则视频，标题呢是遗言，我只能走到这里了，对不起，我走了，对不起老婆。在视频当中，他声称帮助了别人十多年，自己的生活却非常的艰难痛苦，想进行自我了断了。但是为了被自己留下了妻子和孩子，希望大家能够在两个小时内尽可能的购买化妆品来帮助自己，这两个小时将是自己人生最后的希望。在这一则视频的评论里面，他附上了化妆品网站的链接。两个小时之后，刘正浩失望地在评论里面表示什么都没有发生改变，并且在油管和 FB 发布了一篇疑似遗书的帖子，表达了对家人朋友的歉意和感恩，特别是提到了自己的女儿，表示自己是个没用的爸爸。帖子通篇文句逻辑混乱，满是错别字，仿佛是在反映着刘正浩此刻崩溃的心情。此帖一出，各大社交平台甚至是新闻媒体也都转载报道了这个事件，引起了极大的关注。油管视频很快因为违反油管社区规范而被删除了，人们都很担心刘正浩是否真的做出了极端的选择，但是未曾想告知他生死消息的却是化妆品品牌发来的广告短信。在这条广告短信里，开头刘正浩声称自己刚从急救室里面出来，而剩下的内容则是呼吁恳求大家购买化妆品品牌的新产品 BB 霜。后来同样是做油管博主的刘正浩好友黄西杜城，他服用了20颗安眠药试图自杀，但是粉丝们看到视频后进行了报警，被妻子和警察发现后送到了急救室。虽然生命没有危险，但是黄西杜声称刘正浩在这一段时间里面因为化妆品事业而招来了黑粉们的持续攻击，因此内心呢是遭遇到了极大的压力和痛苦，而化妆品网站呢也是数次遭遇到了黑客们的攻击。但这次呢，人们却没法那么轻易地相信刘正浩和好友的话了。就在他声称进行极端选择的那一天，他的 FB 油管上都上传了新产品 BB 霜的宣传文具和视频，甚至在那一篇错别字满满的遗书当中，他的化妆品名字 Arto Fresh Care 一个错别字都没有，端端正正地出现在了最显眼的位置。甚至有熟人曝光刘正浩说要自杀的22日，他还和刘正浩联系过，刘正浩平和地说着自己根本就没有事儿，不用担心，一点也不像一个失败的自杀者。究竟是真自杀还是假自杀，刘正浩的油管评论区里面议论纷纷，一片混乱。大概是感知到了这次争议没法那么轻易地过去了，刘正浩 TV 从那之后就不再更新新的内容了。
虽然油管频道不再更新内容，但是对于刘正浩的质疑和批判却没有停下来。其中抨击最为猛烈的就是他的化妆品品牌 Arto Forest Care， 原因有二。第一，和一般化妆品的营销手段不同， Arto 的宣传方式甚至称不上是市场营销，只是通过刘正浩单方面的卖惨和强调自己的慈善经历，不停地进行感情呼吁，让关注自己的人们购买化妆品。而实际上三年之前，2018年刘正浩就已经通过这样的方式大赚了一笔了。当时刘正浩在油管视频当中公开了自己小学班主任的恶行，声称班主任向自己的母亲要求红包无果后打了自己好几次，并且恶意的在自己的生活评价簿里面写满了不好的评价。百万博主的影响力让班主任的详细信息很快就被人肉了出来，而这位老师称自己根本就没有做过这样的事情，并且一气之下把刘正浩以污蔑罪告上了法庭。法庭参考了刘正浩小学同窗的证言，并且以小学时期的生活评价簿作为证据，判断刘正浩的主张是单方面的虚假事实，构成了污蔑罪，判处有期徒刑10个月，缓刑2年。收到判决书内容，刘正浩第一时间呢就上传了视频，他跪着哭诉自己要是去坐牢了，一家老小就没有人负责，希望大家可以帮帮自己，而帮忙的方式依然是购买化妆品。当时刘正浩天使般的善良人设加之他的诱导性发言，人们反而相信是法庭有失公正，让好人蒙冤了，甚至有他的粉丝组织大家集资，打算以此大量的购入几百支的化妆品来帮助刘正浩。当月刘正浩的化妆品网站达到了交易量巅峰，大概是尝到了甜头。在2021年2月之前，刘正浩呢也大大小小的重复了好几次狼来了手法，哭诉宣传化妆品，到底是真的困难还是拿卖惨来卖货，相信大家已经有了自己的判断了吧。二，刘正浩品牌的两个主打产品面霜和精华被曝光，根本不是什么母亲为了儿子苦心研究的草本配方，而是从策划到生产发货全部都交给了代理公司，对大品牌的产品进行了复刻。从外包装到内里成分可以看出来，两个产品的相似度高达 99%。 最为荒谬的是，刘正浩化妆品网站上的精华广告图甚至用的还是原版的产品。有人分析，这是因为他根本就没有实际产品，而是等到有订单进来后才开始进行生产，所以试图用外包装相似的原版产品来蒙混过关。除此之前还有虚假宣传化妆品效果，以及之前提到的会员等级滥发，整个化妆品网站充斥着太多的问题了。2021年4月，停更了2个月后，刘正浩 TV 上传了一支新的视频，视频里面没有对自己的所有争议做解释，而是公开了自己的油管当月收入400万韩元，也就是差不多2万多人民币，并且声称会将油管的收入用来帮助弱者或是有梦想的人。五月份，刘正浩的油管频道以新的形式回归了，从简陋的纯文字字体变成了电视综艺的字幕配画，同时还邀请来了其他的嘉宾一起进行采访，新设了各种栏目。而协助刘正浩 TV 的文化公司叫做 Barry Story， 该公司的代表一直是刘正浩的粉丝，他被刘正浩善良的形象所吸引，认为他是最适合自己公司新项目的模特，因此通过私信和刘正浩结下了缘分，开始协助他的油管视频活动。刘正浩的油管频道焕然一新，上传次数也十分的频繁，但是这一片繁荣的景象甚至都没能够熬过1个月，五月末几乎是震撼大众打破认知底线的事件发生了。2021年5月29日，一档韩国调查节目《真实事件 PICK》播出了刘正浩涉嫌非法赌博以及诈骗的事件，将这一段时间里刘正浩犯下的罪行赤裸裸地摆在了大众面前。而诈骗受害者之一不是别人，正是 Barry Story 公司的代表韩浩珠。他告诉节目组，刘正浩刚开始以化妆品公司资金周转的问题向他借了3亿韩元。借钱时，刘正浩向他展示了自己油管频道的收入，称自己每个月收入少则300万，多则800万，他愿意将每个月的这部分收入作为借款的利息。韩代表斟酌了一番之后，很欣然地给刘正浩的账户打款了3亿韩元。但是这仅仅只是个开始，
接下来的数周内，刘正浩以各种原因频繁地向韩代表借钱，甚至不分凌晨深夜，半威胁半哀求地称自己的油管收入不甚理想，化妆品存货堆积，没有钱可以生产发货，如果不借钱补上这个资金链，自己也没有收入可以偿还之前的债务了。想到自己之前就已经借出了巨额款项，韩代表只能够次次的妥协，又给刘正浩打款了6亿韩元。钱滚钱，利滚利，借出的款项渐渐变多，韩代表最终下定决心，他要用35亿收购刘正浩的油管账号和化妆品公司。他下定这个决心的最大原因是刘正浩向他展示了化妆品品牌的年收益高达17亿元，如果能够维持这样的收入，那么回收35亿的投资额只是转眼之间的事情了。仅仅2021年的1到2月份就已经达成了8亿左右的卖出。之后，韩代表的公司 Barry Story 也开始和刘正浩 TV 频道进行了更多内容上的合作。正当形势看起来一片光明，只等收钱的时候，一通电话打到了韩代表这里。打电话的人是刘正浩的姐姐。사고를좀친것같은데개인채무때문에뭐사람들이랑얽혀있나봐요지가벌린일을이제수습할수가없으니까와근데35억갖고도수습이안되는정도로벌려있던건가요그러면어쨌든차를사셨으니까이용해서이제수입을내셔야하는상황이잖아요刘正浩的姐姐说弟弟在投资网站上被骗了，把所有的钱都给搭进去了，如果韩代表不处理这件事情的话，那么刘正浩的形象肯定会受到极大的打击，而依靠刘正浩形象来维持的油管频道和化妆品品牌也依然会受到致命的打击。只要这次韩代表能够帮忙解决好，自己一定会管束好弟弟，未来不会再有这样的事情发生了。已经没有了回头路的韩代表只好按着列表一一打钱，替刘正浩偿还了约15亿的个人债务，并且警告他以后一定要谨慎行事。好不容易处理完了所有的麻烦，韩代表心想这下应该不会有什么大问题了吧，但是又一通电话直接打碎了他的美梦。来电话的不是别人，正是他代替刘正浩转账还债的其中一个人。혹시뭐한테뭐개인투자자돈으로회사에투자가들어간다는거관련해가지고들으신내용있으실까요그5월20일날님으로제가돈을보냈거든요그돈다시돌려달라고다시지금들어가야된다고해서다시그대로보냈는데혹시그거에대해서는전혀아시는바가없으세요한대표顿时一心惊，马上找到了其他债权者进行了一一了解。原来在确认韩代表已经转好账后，刘正浩马上找到了他们，声称债务还没有到达还款的期限，是从公司账号上失误打过去的，自己还需要这笔资金，希望他们能够重新的把钱打回到他的个人账户上。然而受害人并不止韩代表一个人，还有许多深信刘正浩的熟人们，在他的哀求下尽自己所能拿出了最多的急救钱，同样是以自己百万油管博主的身份和每月收入为担保，在刘正浩的眼泪攻势和花言巧语下，有人拿出了自己准备婚礼的筹备金，有人拿出了生命健康的保险费，但是一夜之间这些钱都变成了再也拿不回来的款项。15亿、35亿，借来的这些巨款究竟被刘正浩花在了哪里了呢？谁也没有想到，这个热心正义被称为天使的男人竟然私下沉迷于赌博，化妆品公司的收入、借来的钱款全都被他在赌博网站上挥霍一空。被借款的熟人们还爆料，他曾经私下透露资金周转不过来，也不会在油管频道上添加广告的，因为油管视频不加广告对自己的形象营造更加的有帮助，打广告赚的小钱在化妆品事业的收入面前根本就不值一提。而刘正浩呢，也不是没有还款的能力，他和妻子的名义下都有几辆豪车，根本不存在生活困难的问题。事情暴露之后，刘正浩将自己油管频道上的全部视频转为了非公开，这个曾经受到了全网追捧的人一夜之间成为了人人喊打的过街老鼠。大家开始怀疑他之前所做的慈善活动、助人行为真的是出于本心，还是只是为了营造自己的形象，从而达到自己最终的创业获益的目的呢？韩代表被所在的公司解雇，刘正浩 TV 直接被改名为了 Barry Story 的账号，
借钱给他的熟人至今还处在水深火热当中，而刘正浩彻底的潜水了，失去了消息。受害者们联合了起来，准备对刘正浩以及他的化妆品公司进行民事诉讼。当年的刘正浩去到孤儿院、养老院参加慈善活动，找到需要帮助的病人，亲手将捐助款交到他们手里的画面感动了非常多的人。人们都说他所展现出来的纯真、热血、正义是这个时代真正需要的英雄。谁也不知道究竟是一开始刘正浩就带着邪恶的目的，用美好的天使假面掩盖自己腐败的内心，还是那一份纯真的初心渐渐变质，在金钱的贪欲和侵蚀下失去了原本的面貌。刘正浩失去了继续敛财的机会，油管的世界失去了一个百万博主。也许再过一段时间，这个震惊韩国社会的慈善诈骗事件也会渐渐的被遗忘，但是付出过真心的订阅者们也许不会再那么轻易的去相信别人了。那些真正投身于慈善事业的人们也或许会因为刘正浩的存在被人不再信任。这样一想，真是让人感觉内心悲凉啊。你对这起事件还有什么看法呢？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对了，我们的系列袜还在售卖当中，购买方式我放在评论区里面了。最后请大家保持警惕，保持安全，我们下期再见。